人的身体要这样转吗？你的身体才有办法这样转。如果你这样阳气转，你身体这样才会办法转吗？对不对？你身体要协助，那你才办法转你的身体吗？如果你是直的话，你阳气转转不到你的身体。如果你要斜一点，就是要斜啊，这样啊。哎，老婆，你的眼睛是不是这个表情？要教会一个人打高尔夫，由零开始，实在太不容易了。其实看到安教他们的时候呢，我就想起刚刚学高尔夫的时候，我就说那时候啊，很疯狂的，我每天练习500粒球，练到累了就去针灸，就去按摩，晚上又去练。这个打高尔夫这个过程啊，太苦了。所以当你喜欢一个运动或者一个爱好的时候呢，才明白什么叫付出，才能够有一点点的成绩。好了，我们下一次在练球场再见。感谢，因为今天指点了一下我的球又非常的扎实，又远了一点，非常感谢。